我在7月28号打了这个第二针的疫苗，当晚就有些副作用，发冷发烧，第二天仍然都是有轻微的发烧，前后吃了6粒 Panadol， 第三天呢就完全康复了。根据卫生部的 APP 所显示，8月11号个疫苗先正发挥作用，在8月11号之前呢都是不可以做任何的剧力运动。咁我趁呢个机会嚟收拾心情，8月12号就要开始练跑，因为距离运动会剩返287日。虽然依家都仍然未知道个疫情明年会变成点样，但係唔好理咁多，跑照练，钱照储。第一条 vlog 就到呢度为止，练跑之后再同大家 update 下啲情况啦。拜拜。